嗨，大家好，我是罗辑，欢迎来到罗辑油管频道。今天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网站这个网站是用来做什么呢？它是用来分析YouTube 频道的一个工具它是一个网站，是一个国外网站，它非常方便的让你清晰的看到自己的频道后台的一些数据和别人的后台的一些数据当然是允许别人看得到的一些数据不是你看别人什么东西都看得到的这个是它的一个隐私方面做得很好我们现在呢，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一个工具有什么好，有什么样的功能。就是这个网站大家看一下这个网址呢，我会把它打在这个视频下方这里呢是别人的一个频道它已经出现在这个地方频道名称、订阅者视频多少个，订阅者多少人，还有意见也就是评论评论一共有多少观看量。这里呢不是评论，而是观看量这个地方我用的是翻译这个360的网页翻译功能所以呢它翻译的时候有点错误它还可以看到别人这个频道创建于多少时间在哪个国家创建出来的它主要是一个统计的网站首先在这个地方出现订阅人数订阅人数这个地方呢是YouTube 观看次数的统计，这个是这个频道的视频总数一共有198个它还会给频道预估收入多少钱这个是估计的这个数字再下看我们看下一个用户里程碑这个地方它是显示的是什么时间增加了这个订户在这边都列出来了有具体的时间这个地方一周之内的情况这个是日期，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这些都有。这一栏也就是每一天的订阅人数增加了多少个这些都可以帮助你去分析比较大的这个频道还有评论有多少这些还有收入大概是多少，这些都是一下子可以统计出来。我们再往下拉就是它的频道页面这里呢是它最近上传的视频这个地方我们同样可以在这个地方点看一下这个视频它是一样的也是一个播放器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你要找频道的话，在这个地方输入频道的名称，它就可以出来了。比如说现在我找一下我自己的频道罗辑油管你看就出现在这个地方了，我们点就出来了我的频道视频有这么多订阅人这里是0，不是说一个都没有，而是我已经把这个订阅数呢把它隐藏起来了因为现在的订阅量也不是很多暂时把它隐藏起来这个地方是我的视频数107个观看的次数呢
10883，还是相当少的这是估计的收入我的频道还没有过审也没有达到过审的时间，还需要努力好，我今天上传的视频就首先出现在这个地方它是按这个最近的时间排列的今天我上传这个它就首先出现在这个地方昨天呢我上传这个它出现在这里，它是按这个时间顺序来排列的。好，这个工具还有一点好处就是说在这里可以看到你浏览过的频道有哪些你直接点它就可以直接进入了非常快速非常的快速。你看这个频道就马上来了我们来看其他一个朋友的阿斗的这个频道，我们一点也同样出来了这个地方同样出来好，所有的这些统计一览无遗我们都能够看得到。好，今天呢我们就把这个工具介绍给大家希望对大家有用大家可以进来看一下来搜索一下自己的频道看这个统计的数字和 YouTube 后台的统计数字有没有差错。好，今天呢我就分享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的观看，大家记得帮助我留言、转发或者点赞、订阅，谢谢。